他一撅屁股我就知道要拉什么屎。干嘛？宝欢，过去打他。收到，你个屎王！哎呦我的妈！你以为这就结束了？他现在绝对偷偷摸摸藏起来了，我们过去看看。看这姿势，马上就要拉出来了。屡教不改，服了你了！宝欢，回去打他。以后我就叫你屎王，天天给我乱拉。我拒绝。你给我出来，让你长点记性。你个头，天天给我乱拉乱尿。我就拉。宝欢，宝乐，快打他！收到，打死他去！打！打死你！他欺负我！宝欢，打他！屎王，我使你个头！来打我，屎王！有本事别跑！屎王，一天到晚不是打架就是乱拉屎，服了你了！实在气不过，老邓越这家伙没救了，你越说他吧，他越不听，反倒把怒气都发泄到别的猫身上去。所以说你们家的布偶猫也这样吗？还是就我家的这样？